你还记得吗？我们约好了，长大一起周游世界。你是谁？别傻了，他都不记得了。我答应你，他时日不多。最好低调点。万一真的醒不过来的话，我好害怕。就这样，我不想死。我一定，一定会救你的。我再也不会和你分开了。我喜欢你。你愿意替代妖灵吗？